最近的话，我们比赛一直在输吧，然后情况也不是很理想吧。然后我觉得主要在前期方面我们比较弱吧，我们要后续要慢慢调整吧。下场遇到 Miko 选手的话，就希望我们好好打吧，然后希望他越来越好。过了个年，其实训练没有很多吧，然后现在也是在恢复状态的过程当中，就觉得自己在对线的细节上面还要更多注意。蛮久没遇到 Scout 嘛，然后感觉最近李宁，状态我觉得一般吧，然后这一次7成吧，对，就希望大家继续支持滔搏嘛，然后我们年后回来也会把状态就是慢慢提高嘛，然后打得更好。拼一点选剑姬，正常就选纳尔。纳尔打奎当提还是一个优势对线，其实两把紫卡都是，这个有点，青钢影，这个有点夸张青了。钢影不如选剑姬，其实对，纳尔吧。这把我觉得需要紫卡在上路打出点优势的啊。当然下路也是一样，MG 这把的下路我觉得是有那种还手能力的，手长。这把其实你看，LG 三条线都是手长的阵容啊。其实讲道理，对线是要打出一些优势的。69带小天，哎，要过来，但是紫卡也在站位哦。搞你的野区。但这个时候毛炳仍可以过来啊，毛炳可以远距离支援技能，阿尔卡丽是没用的现在。摸掉骸骨点 E 的奎桑提。我感觉这一波是不太好进啊，天火砸一下，走位扭开。但事实上，一级的大树战斗力不比盲僧差很多啊，是数值很高，而且拥有全英雄联盟最快的基础攻速。哎，这边全拿了，那小天很尴尬啊，这边怎么办？被追着 A，而且一级学了个 E，只能交闪现啊。那王打掉一只了，目前 LNG 没有发现这个事情。六级之后的阿卡丽就会有点威胁了，啊，双 E 接 R，点火有就用啊。哎，W 顶到了，想交大招吗？这一波，啊，大躲大大招控制抵消，消了，交了疾跑，是个在上小路纳尔。要把紫卡赶走。哇，这把其实六血的对线打得很中好路滚脸了，啊，R 技能 E 也击中中，了，自己也吃感觉大。要单杀了呀！Scout 闪现过来，还要继续追，有水银鞋，好恐惧！但是水银鞋的解控也很快，有个鼠儿子，这鼠儿子救命了！上路也在打二 v 二，盲大僧有树感觉很危险，被大 Q 到应该是必杀，交了个死亡闪现，亏损最大化。紫卡要变大了，这个位置，但纳尔没有大没招，有大呀，毛炳仍赶过来有天了，火配个控，看怎么说。好像不太好追，有爆炸球果，小奶又也过来，点个爆炸球果先拉开，天火砸一下，但伤害被分摊了，紫卡还往前跳了一下，没大招的，要打到底吗？一队友拉开，紫卡闪现过来给 W，再 A 一下，天天火接火，上，哦，这个天火帮忙止损了呀，要不然就是一个纯纯的零花二血亏，哦，水炮命中，直接给大，两边的大招都交了，而且嘎啦交屏障又是保血线。有打野哦，大树是可以隔天墙大过招滑脸了，有身位能拉开吗？闪现拉开，没有被捆到，哇，极限距离，反正 LNG 这边下路塔要掉了，就只是比上把那个被压的情况稍微好一点小天吧。要来踹了，看这边凯踹谁？大踹谁？小航这边反应还是挺快的，两个人都加入了闪现，嘎啦跟小航，小天是啊，现在就小天的野区里横着走，现在三线优了呀，滔搏打着打着，阿卡丽来了，Q 到微微，要给了个杀大伟招。伟。伟伟脚闪过来，二档过来，孙武又挂到了。小奶油的孙武太准了，交 TP 过来，硬弄小奶油，小奶油应该是给了。女警拿着个沙当，来，盲僧照到到了，了。紫卡这边还不走吗？阿需要卡丽拆。可在啊，紫卡，能变大，尝试一下。但盲僧有一脚机但会，是直接也不很是我们难来一脚。啊，孙武是空了，但这个 W 没有摔到。刚好盲僧 Q 的一击消失了，得到点解毒住。还是要死，因为这个中野战斗力滔搏太夸张了，现在感觉好女警，远啊，遥遥无期的感觉。开大喜，打出个闪现。哇，只要看到阿卡丽交大，你是必交闪，开直接车。开车过来撞塔，那这个中塔应该有了。小亚其实也没有压到，Q 技能命中的是紫卡，但紫卡怒气还不错啊，这个位置要变大了，往上找，找着小天，小天被留了，现在紫卡 W 技能没有命中。反倒是杰克偷了很多的伤害，但对是不对？全胜姿态，伟伟要被绞杀在野区里是了。伟伟跑不掉了。那边又打起来了，啊，又是纳尔，又是被阿卡丽秒杀掉了。已经明目张胆的在脸上抢蓝 buff 了。小天
为所欲为，哎呦啊！他的这个边线推塔贼快，推塔巨快，他又没了，满血的，哎，拆掉了，踢都没踢下来，那儿还白加了个踢，但阿卡丽被捆住了，这个位置嘎啦也来了，一枪有二段大的阿卡丽可以拉开身位，问题是真能杀掉吗？拜拜，你这三兄弟拿阿卡丽是没办法的，你有大招，有闪现，有水银鞋。这个位置 Scout 手可能会有危险，被踢到了，打不进去接上大招啊，先破罩子再接二， Scout 也被杀掉，小天又再次拿到大杀特杀，斯卡变大了，来找小天，小天吗？但是谁的没队友哥啊，紫卡又被泡了起来，先打紫卡 Top， 因为是以少敌多并不着急，小天来了，这小天奎桑吉顶两个，直接带过来一个，先杀小豪，小豪你倒地了，保龄球撞起来，嘎啦闪现左手炮，哇 Q 三再撬一下，三六一队友拉开，现在有一波中线，但这个时间点几续龙坑和 Top 打是不是不理智，是 Top 是假打龙真杀人，哎，这边的话紫卡的输出还挺高的，换掉了一个杰克给点死了，但自己应该是不好走了，紫卡应该还是要死，还能拖多久吧？现在三六九过来蹭个猪肉，角度鱼性应该没什么机会吃到这个头的，主要也不是大头，这种大人头的现在都没死的啊。紫卡也很急啊，觉得队友开团能力都挺一般，自己想开一波，这波小天是一飞五啊，就已经这么玩了吗？吓人。滑脸被捆到了，闪现捆，但是这边干货给的很快啊 ，Miko 跑得飞快，反手一个大招，打起来三个，但是队友都来了。这个位置厚厚的败魔，小天往前走，踢了一脚，快回来了，嘎啦，但嘎啦的位置，阿哈利切掉了嘎啦，大树也被阿哈利切掉，这阿哈利在团战里面随便游龙。这把就是滔博，感觉中野是随便表演的局啊，只要这个团战打起来，你就看两个人在天上飞啊，然后就一直在拿头，哎，其实极限情况是四人在飞，这波六九去拦人了，开大招带个 接开大行，交流火爆飞地把人踢走，但有疾跑的六九一技能干马上好了 EQ 滑铲再来一刀，哎呦，也刷一个单杀，大龙也被滔博拿下来，滔博不会去那种无脑的动大龙了，他们选择先把大龙的铺垫工作，像杀人视野都先做好了，再去稳稳的拿大龙。是，来点回旋踢。这波嘎啦，因为没闪的，小天也很清楚这一点，直接踢过来。中路水晶也掉，只剩上路了，给都可以给，让。小航也被打残，直接踢上来，小天拿到暴走。嘎啦再点小天，再踢过来，小天这一脚，嘎啦直接被踢碎了。阿哈利二段而过来也是斩杀两人。QA 中野真的在乱杀乱飞啊！滔博一波零换，我突然发力，结束了这残忍的一切啊！太残忍了，滔博两把比赛加起来60分钟不到，2-0拿下了 LNG。